Hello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今天分享的内容是如何在 Midjourney 制作出这样高质量的产品图片，做出了 UI 设计，然后让你的设计能够更加的脱颖而出。今天视频是分享怎么用正确的提示，让你在 Midjourney 能够创建出让人印象深刻的产品图片。那制作产品图片的时候，有时候是一个比较大的挑战，尤其你对摄影啊、3D 啊那些不是很了解，所以我觉得 Midjourney V5.1 它可以帮助我们制作出非常逼真的图像。所以今天视频是教你怎么制作出高级的产品图片，是从定义色调、装饰物品，还有构图、灯光、角度等方面。然后呢，我还用了 Photoshop 最新的 AI 功能，像 Generative Fill 这个新的功能来抠图、更换背景、更换产品之类的，跟大家演示怎么使用。那最后呢，是用 Figma 制作出这样的 UI 设计。你对这个感兴趣的话，那就不要错过今天视频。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开始吧。首先，我在 Midjourney 生成产品图片，我是分别从定义色彩、装饰物品，还有构图、灯光、角度等，跟大家分享怎么用这些方式来生成一个比较好的产品图片。那第一个就是定义色彩。那如这张图，你想要使用简洁风来表达产品，还是使用这种复古的这种高级的这种比较复古的色调，还是这种比较梦幻的一些色调，或者是这种冷色调，还有就是这种比较暖色调的，然后你可以根据你的需求来制作出你想要的色调，然后制作产品图片。接着我就是列举了一些你可以用到装饰的物品，比如说石头、水晶、羽毛、书本、树枝之类的。然后我是用 ChatGPT 来给我一些装饰物品的描述，然后让它列举了一些。比如说这张图片是用石头作为装饰物品，那这张也是石头作为装饰物品。然后这个是酒桶作为装饰物品，然后这个是用丝绸作为装饰物品，还有就是花瓣之类的。那这个是用了水晶来装饰，然后这是树干来装饰，最后一个是羽毛来装饰。有这些装饰物品能够让产品更加的漂亮，而且唯美。接着是构图，我也用了 ChatGPT 来跟我阐述一些构图的方式。然后这个是对角线构图，使产品对角线倾斜穿过框架，这种技术增加了运动感和能量感。那接着呢是居中构图，使产品放在框架的中心，这种构图风格简单而平衡，使注意力直接吸引到产品上。然后我列举了一些常用的光照方式。那第一个呢，我是用的自然光，利用自然光，例如在窗外附近或者窗外拍摄，是柔和而讨喜的照明。那第二个我是用的软阴影光。第三个是用的工作室光，是拍摄时让背景灯持续的亮着。然后第四个呢是分体光照，是一种照明技术，可以照亮被拍摄对象的另一半的脸，同时另一半留在阴影中。最后一个是柔和光照，柔和的灯光营造出漫射均匀的照明效果，而没有刺眼的阴影，它能最大限度减少反射。那最后我分享了一些拍摄的一些常用的角度。第一个是45度角，是指相机与产品的位置，它会被分成3/4角，是有点倾斜的感觉。后是正面角度，正面角度是大多数电子商务照片的默认图像，展示商品的主要特征。然后最后一个是顶角，通常称为鸟瞰图的最新的 AI 功能叫做生成填充功能，Generative Fill。这个功能里面呢，来做一些改变。我跟大家展示，你可以更换一些你不想要的东西，也可以就是改变这个图片的尺寸。那首先我们把照片放进来，首先这个应该是 Photoshop Beta 的一个新功能，你可以去 Photoshop Beta 去下载新的 Photoshop， 那你就可以使用这个新的功能。首先你把图片导进来，和普通的 Photoshop 一样，你就导进来之后呢，比如说我想要去掉这个石头，然后你可以选拿手图，
就这里。你看，只要你选上 Lasso Tool 之后呢，它就会有一个告诉你，你可以select object 或者是 remove background， 它会自动显现出来一些东西。那我们想要选取这个石头，然后我选取了之后呢，它就它就会有一个叫做 generative fill 的这个字体出来。你可以比如说你可以在这里填写，你说你想要一个杯子，把它变成一个杯子 whisky。 好，那你就让它给你生成一个杯子，然后它就会有几个杯子的选择，比如说这个杯子，然后还有这个不同的杯子都有。然后比如说你喜欢这一个，然后它就给你生成了一个杯子出来，我觉得很可爱。然后如果你不喜欢这一个瓶子呢，你也可以更换这个瓶子。比如说我也用这个 Lasso Tool。好，你也可以选这个瓶子，比如说你从 Midjourney generate 的这个杯子，你觉得不是很好看，你想要换这个瓶子，那你也可以使用这个方式。然后你可以选 Luxury Whisky Bottle 你让 Photoshop 给你生成一个新的 Whisky 的 Bottle， 然后呢你这样它 generate然后跟你生成了不同的瓶子，那你可以在这里选，然后选一个不同的一个瓶子。那比如说我选这一个，那你就可以这样子。其余呢就是如果说你觉得你这个图片是正方形的，那你如果是做网页的话，你想要它的尺寸是那种横向的，那你可以选就是把它这个背景扩充。比如说我们去这个 crop tool Photoshop 的 crop tool， 你让它就是大一些长一些。然后呢我们再拿这个 marquee tool， 就是正方形的这个 marquee tool。等一下，然后呢你选上这一面，然后呢你直接就按 generate fill， 然后直接 generate， 然后它就可以把这个图片，它会自动填充这一个图片，很真实。你看这个就很漂亮。然后呢就是你可以在里面更换所有的图片。那当然如果是这些都是单独的 layer， 如果你不太喜欢的话，比如说你不太喜欢这里面的它的背景啊，这有3个背景。然后如果你不喜欢的话，那你还可以就是重新填充，然后你把这个 layer 直接去掉，因为它都是单独的 layer， 就单独的图层的这种。这呢就是你可以更换背景。当然我想要更换背景，那你也可以就比如说你用 Lasso Tool， 然后你把这个瓶子选上了之后，你在这里 Generate Fill， 你这里选反选，这个就是选择背景，它就会反选后面的。然后你就在这里填上比如说 Whisky Bottle， 在一个树的上面吧Tree Paint Generate， 然后它就会更换你的背景我觉得这个超酷的。比如说你做产品的展示的时候，你可以更换它不同的背景。那这里它给你就是又多了一个瓶子，那你不太喜欢这一个呢，那你可以选择另外的，比如说这个，比如说这个。我还挺喜欢这个的感觉，就是它还可以跟你根据你的图片来跟你更换背景。那你如果觉得不喜欢，那你可以重新尝试，因为它是独立的图层，所以你可以删掉然后重新尝试。首先我在 Midjourney 生成了这一张图片，然后我去 Photoshop Generative Fill 的功能呢，那个 AI 新的功能呢，我把这个图片分离出来了，就是分离了背景，比如说这个图片，然后我把背景也分离出来了。那这里做了一些改动在 Figma 里面，我做了几个就是这几个小的改动，就是我用一个矩形来给它做了一个就是这种 fill 的阴影，我是用的一个 gradient
搭配这个颜色，因为它没有 contrast， 就是它没有那个对比度，所以我做了一个小的一个这种改动，就是让它有一点那种对比度，因为当你有字体在上面的时候会有一个对比度，那我做了一个这种 gradient， 左边我也做了一个这样的 gradient， 所以它就会有一种这种 contrast， 然后下面也是一样，你看下面也是一样，然后它就可以把这两边的融合进去，你就看着它就很自然的这种感觉，所以我做了一个小小的改动，然后你就可以看不到它的衔接之处，那这个图片就是这样子做的。然后呢，我把中间的这个字体呢就移到这边了，然后加了一个 navigation bar， 然后做的这样子很简单。就是会使用Figma，应该会使用。那你这个可以对其他的位置，然后这个也是很简单，把一个产品抠图下来，然后放到这里，做了一个小的设计。然后最后我做了一个gradient的这种scrolling bar， 让你可以看起来就比较好看吧，在这个网页里面。然后做了一个 call to action 的 button， 然后因为有了这个方框的那个 gradient， 它就可以看到这边的字体就比较容易显现出来，所以我觉得需要加一个那个小方框。然后最后就是下面这几张图片也是我在 Midjourney 生成的，然后给它指示，让它生成了一个女生正在闻香水的感觉，然后我也是用的这个同样的色系。然后这里加了一个小自己写的字体，如果喜欢我这个设计的字体呢，我也可以分享给大家。然后这边的设计都是非常简单的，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下面加了一个 feature products 放到这边，然后列举了几个图片，这样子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设计，所以我觉得没有需要来从头做一遍。来讲一下我的 prototype， 简单的讲一下吧。首先我所有的 prototype 都是用的一个都是用的 delay 这一个 feature， 就是after delay。因为它是 frame 到 frame， 所以我就是用的 after delay 这一个方式，这是在最下面的一个 after delay。所有的都是，就是我不用鼠标，它自动会跳转的这种感觉。当然最先呢，我是把这些位置都移下来了。第一个方式呢，就是把位置都移下来了，然后在这个图片里面呢，我把位置都移上来了，移上来了一些，像这个也应该移上来一些。然后这个图片的这一个香水呢，我把它变小。然后同样的在这边呢，我把它放大了，可能放的有点太大了，可能需要再小一些。下面加了这一个往下滑的另外一个 section， 就又加了一个 section 之类的。然后这里就有点关键的，就是你要当我复制过来到这边的时候，我是把所有的上面的这些图层全部都移上去了，然后把这个背景图从 opacity 变到了0，然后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过程，所有的都是用的 after delay。那这个效果就是最后的效果就是这样子的。那我们可以去看一下。那最后你看它就有一个移上来的感觉，然后这个香水变大了，然后就是有一个移动的感觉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设计。设计也是很简单，当然我觉得有这些好用的工具能够让你设计更加的快速和方便。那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分享，喜欢我这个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